就在外面。你刚刚说过，负责警戒是你的事情，我们互不帮忙。我并没让你帮忙，只是问你找到没有。你看呢？给我踹开！他在那儿，快开枪打死他！你想眼看着他们打死我？我能提醒你一下吗？爆炸声肯定惊动了其他人，我们很快就会被包围了。作为高手，最重要的就是冷静。越是危急关头，行动越要稳定。不管多么危急的时刻，给你留出的时间足够，只是看你能不能保持镇定。镇定从容，其实时间富有余。然而可悲的是，大部分的人在这个时候会慌了手脚，再富裕的时间也会一瞬即过，酿成悲剧。因此，在最危急的时刻保持冷静，这样才能够不出错误，命也才能长一些。我真是太佩服你了，在这样的情况下还有心思长篇大论。其实我一直在关注你的神情，不能不说你也是能够保持镇定的人，只是不如我。你可真谦虚。大雄，怎么了？告诉我怎么了？他在船长室，有2个人。什么？有2个人？你立刻去召集其他小组，马上增援。是。川，我吸引对方的火力，你穿插到舱门的另一侧，准备进攻。是。你是在找他们？啊！顾川，都解决了吗？2个都解决了。不好！你再找不到，找到了。我早就说过，只要保持镇定，时间是足够的。找到了也没用，敌人的援兵来了，我们出不去了。谁说我们要出去？动手！是。投弹！给我投弹！距离过近，会伤到自己人的。我不管，炸死他们！炸死他们！投弹！是。别打！冲锋！
追上来了！我告诉你怎么办。给我颗手雷！疯了！上柴的管道里没有掩护，炸死敌人自己也好不了。奶奶的，他们敢用，咱们不敢用。他们有尸体做掩护。你再大点声，直接告诉他们算了。子弹！快跑！前面就是土堡了。小心！谢谢啊。哎，我在跟你道谢呢。那我应该怎么回答？不客气，或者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凭什么是我应该做的啊？你刚才还说过，高手之间只需要完成自己的任务，不需要帮助对方。哼，没礼貌。你们这些假洋鬼子就会弄这套酸文假醋，有什么用啊？你知道欠我人情，这就足够了。这是修养，也是教养。行了，打住啊，办正事要紧。看，前面有个管道口，他们肯定是掉下去了。快，必须找到尸体。好厉害！什么东西？硝酸钾。硝酸钾是制造高爆型炸药的原料，你是从哪儿弄来的？它同样也是配置清洁用品的常用原料，这传上去。亏你是怎么找到的？啊！这是怎么回事？快把火扑灭！快点！快！混蛋！混蛋！好了，日本人马上就会找到我们，立刻离开。走。是厨房方向，快！好！干嘛呢？这个时候还修家具？能闭上嘴，好好做你的事情吧。不就俩人，还有跟在修家具，靠我一个人顶得住吗？推柜子！干什么？让你推就推，哪来这么多废话？你说话就不能客气点吗？他们没子弹了，冲锋！你比我厉害。枪声和爆炸声肯定惊动了船头的鬼子。一旦他们从船头方向过来，那可就是前后夹击，咱们有10个脑袋也完了。你想怎么办？你可真够怂的！快！奶奶的，你真是个银匠子，好的不灵，坏的灵，真把鬼子给说来了。废话连篇，找说好的来。
打！有坦克在打，不要让他们跑了！他们要跑，给我冲！冲！找隐蔽，找隐蔽！嘿，呀！夜太浓了，什么也看不见。敌人在哪儿？应该就在对面。快走！打！给我打！打！给我打！还击！还击！投弹！投弹！我倒！冲！消灭他们！你这招可真够损的，小鬼子自己打自己，打得还挺热闹。要不，他们怎么叫日本人？日本人，真有你的！我看你也没见过什么，就知道跟旁边捡乐。捡什么不行，还有捡乐儿？这乐儿怎么捡呀？行了，别耍贫嘴了，快走。哎，我还真想看看这两帮鬼子谁赢谁输呢。有什么可看的？肯定是人多那波赢了。哎，打赌吗？100块大洋，我赌人少那波赢。100块大洋，你可真敢开牙！我可没这么多，而且我看你啊，还不如我呢，穷的就剩身上这几件衣服了，拿什么赌啊？嗨，没钱过过嘴瘾还不行吗？再说了，还不知道能不能活着下船呢。得了100块大洋，上哪儿去花呀？哎，行了行了，别扯了，快走吧。哎，这周围没有我们的人吗？为什么不来救援？可能是没有听到，或者正在赶来。放屁！打了1刻钟了，就是聋子也听到了。他奶奶的，老子跟你们拼了！不对呀，我们刚冲进厨房的时候，对方只有2个人，现在，不好，是自己人！停止射击！停止射击！停止射击！他在喊什么？管他喊什么，干掉他！别开枪！停止射击！停止射击！长官，长官，怎么了？啊！山本，山本，把灯打开！
官，长官，我们的自相残杀，这两个人让我们自相残杀，他们却逃之夭夭。他们在哪里？他们在哪里？长官，全船搜查，每一条管道，每一个角落，都要查到，把他们给我找出来，立刻搜索。是。他们是谁？是谁？他们怎么会出现在这条船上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文朗啊，琳娜，你们听到什么了？枪声、爆炸声。可这会儿都没有了。哎，怎么样，都听到了吧？枪声和爆炸声都很密集，就在上层的船舱里。他肯定和小鬼子干上了。他，是云队长。我早就说过，只要他在外面，咱们就有希望。如果真是那样，那就太好了。只可惜我们关在这里，帮不上什么忙啊。他奶奶的，真想出去跟小鬼子干一场。哎，诸位，先别太激动。刚才的确是响了一阵枪，可现在为什么没有声音了？文朗啊，你说为什么？这个……哎，冯参议欲言又止，这看起来是又要发表什么高见吧？哎，我劝你啊，还是别问他了。哎，别看他关键时刻帮不上什么忙啊，还净拖大家的后腿。哎，可要说起泼冷水来，那可没人比得上他。3言2语就把别人的希望之火给熄灭了。我看我还是不说了吧。哎，别，有话千万别憋在肚子里啊！这万一憋出病来，那可就麻烦了。哎，俗话说啊，宁可人前献丑，也不要恶气攻心呐。啊，我说队副啊，哪儿跟哪儿啊？人家冯参议啊，就是要说句话啊。可您这人前献丑，恶气攻心，指的是放屁呀！哎，就你聪明啊！什么说话放屁，对人家冯参议来说，还这不是一样吗？啊！你是说冯参议说话像放屁呀？哎呦，我说高老弟呀，没想到你还挺幽默啊！哎呦，你瞧我这嘴，哎呦，我这到处得罪人呢，我这还把这话当成好话说呢。哎，冯参议啊，你可千万别往心里去啊！啊！放屁不放屁，看结果就知道了。刚才密集的枪声和爆炸声响了一阵又停止，那只能说明云队长遭遇了毒手。哎，冯文朗，我就知道从你嘴里说不出好话来。哎，你难道就不能给大家留点希望吗？哎，琳娜，云队长再厉害，也不过是一个人，而劫船的日本兵有好几十，都是全副武装，有备而来。现在日本人将我们劫为人质，没人去惹他们，船到了日本，自然会放我们回国。可像云队长这样主动攻击，不要说打不过人家，自己枉送性命，一旦惹怒日本人，连我们这些人质的生命都岌岌可危了。哼，还是怕死。对于你来说，就没有比生命更重要的东西了。有首诗：生命诚可贵，爱情价更高。若为自由故，二者皆可抛。我看你啊，也只能停留在第一层面。至于爱情、自由这两样东西，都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琳娜，我们在说目前的形势，这跟爱情和自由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关系，这是一个人的深层次意识，遇到危险之后就会毫无保留地展现出来。哎，而且，冯参议好像很愿意去日本，对小鬼子的感情也很好啊，竟然相信他们能够安然无恙地放我们回去。我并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在说道理。你的道理就是逆来顺受，任由强盗摆布。我叶琳娜虽然是个女人，但我也能明白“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”这个道理。我宁可死了，也不会落在日本人手里。哎
哎呀，林娜，文郎也不过是在猜测，你不要动不动就用大话压人嘛。是啊是啊，我也是在猜测，如果不是云队长遭遇了不测，那枪声怎么会停止呢？枪声停止有什么奇怪的？敌众我寡，也许就是他藏到了别的地方。云建明这个人我了解，他一定不意气用事，一切是谋定而后动。哼，但愿吧。但愿上帝保佑云队长，但愿上帝保佑云队长。王苏15节，锁定航道。是。告诉我，那2个人是谁？告诉我！什么2个人？就是你船上的人，你肯定知道他们是谁。你究竟在说什么？说，不说我就打死你！我不知道你指的是谁。一高一矮2个军官，他们是特种步兵，他们很厉害，很厉害。你告诉我，他们是谁？我不知道。你不说实话！哼，开枪吧！你打死我，永远别想回到日本。你，長官、こいつはただの船長です。本当に知らないのでは。殺しても我々が海に放り出されるだけでは。这里是2层的客舱上方吧？是的，我们已经爬过了6间客房，这下边应该是2层7号房了。反正也看不见，随便你怎么说吧。怎么，你不相信？你相信有人在秘密的管道里爬行，还知道自己走过多少个房间吗？当然，我就会。如果没法见证的话，我也会。你知道吗？前面有个转弯。过去之后有个铁篦子，下面应该就是7号舱房。越说越玄乎了。对于这2个人，真是没有丝毫头绪，没人看到过他们，也没有人知道他们是做什么的。长官，怎么了？突袭开始的时候，你曾经派人前来求救。说在3层碰到了一支战斗力很强的小分队，而且你们没有能消灭他们，让对方劫走了2个人质。是的，那支小分队是保护国民党军官太太的，非常厉害。而且，这2个人中高个的那个，只有钱爷见过。当时他率人前去增援你们，在3层船尾甲板遇到了这个人。是的，也就在3层。长官的意思是，那个人也是小分队的一员。否则的话，他为什么会在3层甲板上出现？而且，无独有偶，那支厉害的小分队也在3层甲板。啊！我们忽略了一个最重要的地方。真的有个铁篦子，真是一间仓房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日本人发现我们了？不可能，一定是日本人搜查管道的小队。下去。别动静，下来吧。好，接着包。把那张床拉过来，再拿一把椅子。要床和椅子干什么？怕下高啊？把铁篦子给我。
我听川崎说，他的手下先从玄昌进入7号仓房，发动进攻。这个房间中住着10几名国民党士兵，战斗力并不是很强。哦，可袭击8号仓房的川崎部下对我说，那个房间中也有10几名国民党士兵，个个都是好手，他们损失很大，冲进去4个人，被打死了3个。我来增援的时候也遇到了他们，果然很难对付。你说的这些人，就是目前关押在小货仓中的那些国民党官太太的卫士。是的，就是他们。哎，川崎呢？怎么一直没见到他？厨房战斗爆发前，我们3个分别率领各自的小队，搜查1层到3层的客房。后来就再没见到川崎。川崎很可能已经阵亡了。啊？什么？你接着说吧。听川崎的部下说，这间仓房中还绑了一个人。什么人？好像是个军官。绑在什么地方？好像是绑在仓房中的一根柱子上。可这房间没有柱子。后来，你又看到这个人了吗？我曾经询问过川崎的部下，战斗结束之后，他们曾经来搜查过房间，发现这个人已经不见了。快点，给我仔细搜！每个角落、每条管道都要搜到，绝不能放过任何蛛丝馬迹。快点！是。ここで何をやってるんだ？英軍将官の命令で全ての爆薬を配管室へ込めと。爆薬を？船で運んできた爆薬です。ああ、気をつけろ。急げ！はい。快点，给我仔细搜！你们几个，快点！你们几个，给我搜仔细了！我说的没错吧？没错，这真的是7号房间。我实在想不明白，在封闭的管道里，怎么可能知道自己爬过几间房间？其实很简单，当我们住进3层8号仓房后，就将房间的长、宽、高目测了一遍。每间房子长约6米，宽4.5米，高2米左右。我们所住的是套房，也就是2间2等仓房中间打通合成的。而我们在管道中每爬进1步是60公分左右，这样一换算，就不难知道自己的位置了。你说呢？与你为敌，实在是一件不幸的事情，而我恰恰正在做这件事情。至少我们现在不是敌人。外边什么情况？小鬼子正在搜查走廊左侧的仓房，所有的房门都是开的。这就说明他们已经搜过了右侧的房间，因此将房门锁了起来。刚才又来了一小队，进到了右侧的11号房间。哦，右侧的11号房间。是的。营口大队隶属52军184师，这次同52军主力一同登船。你知不知道他们住在哪间仓房？2层的11号和12号。那些日本人就住在11号和12号仓房内，他们为什么要到自己住的仓房中？你说什么？
那个人就绑在这根柱子上。哦，这个柱子原本立在这里，但激战中子弹打断柱子上方与天花板的连接处，柱子倒了下来。捆绑在柱子上的人退了出来，割断了绳索，逃离了仓房。长官，你说的这个人，是我们在厨房中遇到的那个人吗？我们在厨房遇到的2个，此人肯定是其中之一。哎，你们前来增援的时候，是从6号舱门的舷窗进来的吧？是的，我们从舷窗突袭了舱内，很快控制住了仓房中的老太太和小姐。后来我们在走廊上才发现对方的卫兵已将川崎和另外2名手下全部包围。我们互相要挟，最终达成协议，对方放下武器，跟随我们下到船底的货舱区域，但是必须留下我们2名人质作为抵押。哦，你能够肯定，在达成协议之后，对方所有的人都跟你们离开了，没有任何人逃走？绝对没有，这个我可以担保。你刚刚说7号仓房中的士兵战斗力很差，而8号仓房中的士兵却很厉害。是的。走，去8号仓房看看。刚上船时，我在船头甲板听到了2个日本军官谈话，当时我就觉得这2个人的语气不善。后来我询问了船上的宪兵，他告诉我，这支日本部队名叫鹰口大队，隶属52军184师，一共有52人。怎么，你早就看出他们要劫船？我能听懂一些日语，这2个人说话的口气不像是在开玩笑，于是我就多留了一个心眼，向宪兵询问了他们的情况。原来是这样。宪兵告诉我，这些日本人就住在2层的11号和12号仓房中，也就是他们刚刚进入的房间。长官，这个人就是领头的。我听到那位小姐叫他高队副。队副？队副？长官，怎么了？如果这个人是队副，那么队长又是谁呢？还有一个当官的，是7号仓房领头的，是个团长，会不会是他？这个人现在关押在船底的货舱里。是的。在国民党的军队里，团长通常被称为团座，是不会成为队长的。这倒是。这个队长一定是另有其人，也许他就是我们要找的那个高个子。奇怪，他们为什么要到自己的仓房中，而且是一个小队的人？嗨，这有什么奇怪的？进入他们自己住的房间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看到什么了？我说山崎，我们从1层爬到3层，又从3层爬回2层，连个人影也没有发现。我可以肯定，那2个人已经跑出去了，绝不会在通风管道中。
我看咱们也出去吧，待在管道里透不过气来呀。你以为我愿意待在这儿？如果指挥官是你平野，我马上就出去。问题是，营口长官是个非常严厉的人，他命令我们巡查通风管道，违抗命令是要被惩罚的。可要巡查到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？总不能一直待在这儿吧？再转一圈，我们就出去，向营口长官报告。好吧，好吧。走走。站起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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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吧！我要是死了，这吊着的是谁啊？从我这儿根本看不清挂的是谁。看到什么了？你看到什么了？这些日本人每人扛着一箱子 TNT。美军使用的高爆炸药。木箱上是这样写的。坏了，他们用 TNT 干什么？难道想炸船？不对呀，可炸了船，自己也活不了，这说不通啊。这些炸药藏在他们的仓房里，这就说明炸药是他们带上船的。不错，他们为什么要带炸药上船？怪就怪在这儿了，他们要干什么呢？长官，这个人也已经被我们关押在了货仓。你立刻检查仓房中所有背包里的证件，看有没有你不认识的。是。大雄，长官，这个人你见过没有？没有，当时他不在3层的仓房中，也没有被关押在船底的货仓。你能肯定？绝对肯定，被俘的人中没有这个人。也就是说，战斗时他并不在场。应该是的。现在看起来，他就是我们要找的人，也就是前野所说的那个高个子。行了。先别想这些了，看看蓝图怎么救人要紧。刚刚我仔细看过了，
整个轮船分为4个区域，驾驶舱区位于船头部分，其中包括驾驶舱、船长室、船员休息室及警卫室等。从船长室再往前就是驾驶舱了。不错。中央部分是轮船的厨房和餐厅，厨房有4个门，4通8达，可以通往船舱的各个区域。刚才我们就是从这儿出来的。后半部分就是轮船的客舱区，总共有3层，每层走廊的东西两端有2座铁舱门，分别是进口和出口。进口通往餐厅和船头，出口通往船尾甲板。你看这儿，这里是通风管道。从蓝图显示，通风管道把3楼所有的房间都串联在一起，最后通往1层船尾的管道间。没错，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能从厨房爬到2层客舱的原因。再看看，如果通风管道能够通到船底货舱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利用通风管道先把国军兄弟救出来，自下向上进行反击。长官，长官，长官，我们在2层仓房中找到了川崎及3名手下的尸体。我已经想到了。我们在搜查1层仓房时，还找到了另外1名士兵的尸体，好像是岩佐小队的。看到了吧？这就是我们的对手。即使你睁圆眼睛，全神戒备，他的匕首都会从你绝对想不到的地方刺出来，洞穿你的喉咙。就更不用说你会走神儿，会心不在焉。诸位，我要提醒你们，对付这样的敌人，要打起12万分的精神。一个微小的疏忽，就会要了你们的命，就像川崎。是，我一定会砍下他们的脑袋，剖开他们的腹部，用他们的内脏去喂鲨鱼。我要让他们后悔自己所做的。可是长官，我们根本找不到这2个人，各小队搜遍了轮船的各个角落，也没有发现丝毫踪迹啊！看看这个人，是你在3层船尾甲板见过的那个高手吗？就是这个人。你能肯定？绝对肯定。我虽然没有看清他的脸，但整个人的轮廓是不会错的。通风管道只通到船底货舱的走廊，而且你看，这里有一座大风扇横在中央，根本过不去。这旁边有注解：风扇尺寸2160毫米，用途是为船底货舱区排风换气，24小时转动，每6小时停40秒。风扇高2.16米，是给船底换气用的，24小时运转，每6小时只停40秒。我看这里很难做文章，还是要从上3层的通风管道下手。问题在于，小鬼子已经知道我们利用通风管道，并且派遣了搜索队巡逻。但是你想过没有，营口大队一共只有52个人，包围3层袭击叶林纳高进的时候，损失一定很大，否则不会派2个小队上来增援。是的，当时我也在场，地上躺着的尸体至少有10几个。就算是10人，52减去10人，还有42人。死在我们俩手里的也有10几个。也就是说，他们只剩下30多人。你看看这蓝图，地下货舱区面积非常大，是上层船舱的5、6倍，而且那里关押着数以千计的国军士兵和旅客，他们最少要用2个小队，也就是20个人负责看守。20几个肯定是要的，否则一旦我们闯入地下，救出1000多国军兄弟，这些小鬼子可就彻底完蛋了。那么守卫轮船上3层的还有多少日本兵呢？最多15个。他们又会派多少人在通风管道中巡逻呢？很有可能只有刚刚从我们头顶上爬过那2个。和我的想法完全一致。与高手打交道，能省不少的力气。我突然发现，与你相比，我还算不上高手。你怎么忽然谦虚起来了？我从不谦虚，更不会奉承别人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做了10年少校，
都无法晋升的原因。行了，就别自怨自艾了。我说这些，只想告诉你，我说的是真的。行动吧。那么我们现在该做什么？干掉巡查管道的小鬼子，然后利用四通八达的管道，消灭守卫3层的日本兵，夺回驾驶舱。他虽然很厉害，但是他要保护的人却在我们手上。长官，您的意思是那个老太太和小姐？当然，这2个人是我们手中的王牌。怎么没有声音了？我想他一定在跟小鬼子周旋。先不要急。哎，怎么样？唉，真是流年不利呀！一路上颠沛流离，虎口逃生。本以为上了船就算是到家了，可谁能想到半路杀出个程咬金，这群鬼子又来作乱。唉，什么程咬金啊？那就是一群脏心烂肺的歹徒。我真不明白蒋总统是怎么想，他竟然会留下一群日本人来打内战。哎呀，林娜，说话注意些，这蒋总统也是能随便批评的。为什么不能批评？总统也是人，又不是神。这是民主国家，人民有发表言论的权利。小鬼子是狼子野心，从来就不讲道义，不管什么时候都是不宣而战。918如此，813如此，卢沟桥如此，珍珠港也是如此。这一点，蒋总统比谁的心里都清楚。抗战结束以后，蒋总统强调我们中华民族应该以德报怨，他放走了100多万日本侵略军，这在全世界都是绝无仅有的。放走当兵的也就罢了，可他呢，竟然将那个侵华日军总司令冈村宁次也给保护了起来。冈村大将在华多年，对国内很多大城市的进攻手谕都非常熟悉，总统将他留下是以备咨询。中国人的事情，去问日本人，这不奇怪吗？我听爸爸说，本来美国军事顾问团已经劝阻总统放弃东三省，关闭锦州大门，可总统派何应钦去南京问了那个冈村大将，他的一番话，才令总统下定决心要打东北战役。最后怎么样？一败涂地。美国人训练的5大主力之一，新1军、新6军，全军覆没。哎，时也命也。什么时也命也？那就是无能。哎，丽娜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那云队长、高队副可都是新6军的。哎，别客气，忠言逆耳，良药苦口啊！我这么说话是好听的。中国人打内战要去问侵略者，什么样的政府才能做出这种事儿？如此也就罢了，哎，竟然还要留下几十万的日军去打共产党。不管怎么说，共产党是中国人，用小鬼子去打中国人，情何以堪呢？那些家园被毁、家人死在小鬼子手中的老百姓，如果知道，会作何感想？林娜，你的这种说法有失偏颇。政府留下的日本人大都是些特种部队、技术兵种，比如说汽车机修、坦克装甲部队的装配维护、炮兵部队。那现在劫船的这些日本人怎么说？也是技术兵种？这明明知道小鬼子不讲信义、狼子野心，还要用这些去打仗，害人害己。你说这蒋总统吃错什么药了？怎么就敢用日本鬼子打仗呢？奶奶，咱还是少说这些吧，让外人听见会被说成是共党分子的。哼，命都快保不住了，谁还在意这些？我看小姐说的没错。文朗啊，为人在世，谨慎些是应该的，但也用不着这么小心。郭团长说的没错，眼下连性命能不能保住都是问题，还管他共党不共党？是，奶奶，您说的是。老太太，倒也不用那么悲观。我了解于建明，他绝不会束手就擒的，放心吧。啊，我们能把大家带出被共军重重包围的丰城，就一定能够救大家逃出这里。至少云建明从没有让我失望过。从丰城到阜宁，再到这里，他保护我们穿越了几百公里的共军占领区，最终将我们送上轮船。所以我相信这一次他仍然会保护我们的安全。高队副和小姐说得好，以云老弟的为人胆识，绝对不会把我们丢在这里不管的。好了，诸位，别再自欺欺人了。
我还是那句话，云建明再厉害，也不过就是一个人，能怎么样呢？我看大家还是想想别的办法吧。哦，什么办法？愿听冯参议高见。目前我们手中有对方的人质，可以和他们谈一谈，以人质的性命为要挟，来保证我们的安全。冯参议，来了，有什么话请谈吧。诸位，我有话要和你们说。巧了，我也有话要对你们说。动手！你们干什么？都别动，都别过来，否则我宰了他。过来！老太太，退后！动手！放开他们，否则我们就不客气了。啊！杀了我们的人，你们也活不了。冷静，大家冷静，大家都冷静。请问，你是长官吗？是的。我想跟你谈谈。可我对你并不感兴趣。什么意思？看年纪，这位老太太是你的祖母吧？是的，她是我奶奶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叶琳娜。你父亲是军队的长官吧？我父亲是驻守天津的301师师长叶洪开。我说呢。怎么？我父亲对于你们日本人来说有什么意义吗？我只想跟你们谈一谈。谈什么？到地方就知道了。我们要去哪儿？船头的驾驶舱。你们放开我奶奶，我就跟你们去。不，我知道这些人都是保护你们祖孙2人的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是的。所以我不需要别人，只要你们2个。你究竟想要做什么？你的问题太多了。你奶奶在我的手上，你不随我去，我就杀了她。你的部下也在我们手里。哼，那我们可以试一试，我杀一个，你杀一个，看看最后会怎么样。云建明一定给你们惹了很大的麻烦吧？看起来我说对了。可以这样说，他是一个很难缠的人。刚才上面传来的枪声和爆炸声。你说的很对，他在袭击我们，可我们却找不到他。你们怕他？有点吧。你是谁？我和云建明同是新6军特勤处特训科派出的小分队，他是队长，我是队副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高进。你们想找云建明，我可能比老太太有用一些。这样吧，我和小姐与你们同去，怎么样？我并不想流血，更不希望部下死在这里。其实我只是有些话想问问你们，好吧？你与叶小姐和我同去。不，琳娜，你不能去。我一个老太太，我怕什么？我去。奶奶，您不能去。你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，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奶奶。老太太，你就放心吧。我们现在可以走了吗？请吧。琳娜，小心。奶奶，放心，我会回来的。小姐，走吧。走。奶奶，老太太，您听见了吗？云队长果然跟鬼子干起来了。可他们带走了琳娜呀！哼，云队长逞的是匹夫之勇，现在日本人就是要用琳娜做诱饵，找到云建明。万一连累琳娜被害，冯参议倒是没有逞匹夫之勇。刚刚如果你说出自己的身份，55军少将参议，父亲是天津警备区副司令，我想，日本鬼子带走的肯定是你。哎，那样小姐岂不就安全了？别说你跟小姐还有这层恋爱关系，就是换了我这个不相干的人都会这么做。哼，
可惜呀，风参也不愿成匹夫之勇。哎，奶奶，您别听郭团长的，我的确没有想到。好了，文朗，不用解释。我都几十岁的人了，还能不明白这些？老太太，您放心啊，找不到云队长，日本人绝对不会对小姐下毒手。干掉2个巡查的，现在管道归咱们了。顺着管道摸回3层仓房，干掉巡查的日本兵，再下2层。你们共产党这套游击战太厉害了，总是从对方意想不到之处出击，弄得风声鹤唳，草木皆兵。好人也让你们给弄神经了。你没听日本兵说过，皇军大大的来，八路小小的有；皇军小小的来，八路大大的有。抗战结束那阵子，谁把你们这些土八路放眼里了？可这仗打了不到2年，就做倒了行使。先是25军在东北被全歼，紧接着就是整编36师、13军、第7军、孟良部，厄运临到了74军头上，张灵甫死了，74军全军覆没。现在又轮到了新1军和我们新6军，国军的5大主力被你们打掉了3个。你可能还不知道，18军和第5军也被围困在淮海战场，你们国民党的5大主力全部完蛋了。什么？怎么，不相信啊？你很快就会知道。进去。说吧，你要谈什么？我想知道，这个云建明究竟是什么人，还有，他的同伴是谁？你手里不是拿着他的证件吗？那上面写的很清楚。新6军特训科科长，我想知道他是在哪里接受的训练。知道这些对你有意义吗？我只是想了解对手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你听说过施龙寿部队吗？当然，英国人组建的非正规战部队。云建明是施龙寿部队的成员，接受美英教官的特种战训练。和云建明在一起的又是什么人？哼，这就不好意思了，我不认识，我只知道他是个骗子。骗子？是的，这个你可以问问叶小姐。没错，没有人知道他从哪儿来，叫什么名字。他是个不折不扣的骗子。你们在撒谎，骗子不可能有这样的身手。你觉得为了一个不认识的人撒谎，有这个必要吗？虽然我并不太相信你说的话，但又实在想不出说这样的谎话有什么意义。而且那个人是谁，对我来说也没那么重要。所以，我决定姑且相信你。哼，算你是个聪明人。其实我感兴趣的是，你们与云建明之间的关系。你曾经对我说过，你们是一支小分队，云建明是队长，你是队副。是的。那么你呢？他们与你是什么关系？这一点你不是很清楚吗？那不过是猜测，我想听你亲口说出来。他们是9兵团廖司令官派来保护我和奶奶的。也就是说，你们2位，一个是他的宗主，另一个是同袍，死了哪个他都不好交代。接着包。云建明，云建明，不管你在这条船的哪个角落，一定能够听到我的声音。云建明，云建明，
建明。哎，是在叫你。真不明白这名字有什么好，大家都在叫。鹰口大队的长官，鹰口吉昭少将。不管你在这条船的哪个角落，都应该能听到我的声音。尹建明，你给我好好的听着。说实话，我真的很佩服你。当然，还有你的那位同伴。像你们这样的人，我第一次遇到。为了表示尊敬，我请来了2位朋友，让他们转达我的敬意。过去。跟你的朋友说2句吧。云队长，我是伊琳娜，你千万别出来，他们想要杀你。云队长，你千万别出来，你千万别出来呀，云队长，他们想要杀了你。云队长，你别被他们骗了，千万别出来，你千万别出来呀，云队长，你千万别出来。给我闭嘴，不许动！绑起来，是。你们这群畜生，不会有好下场的。放开我！高队副，轮到你了，和你的同袍说2句吧。我和云建明有杀妻夺子之恨，哼，他是不会为我送命的。算了，不用说了。你不跟我配合，我就打死你！哎，别冲动，别冲动。我说，老虎剑，这小鬼子让我说2句，那我就说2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被关押在船底的6号小货舱。说什么？高队副！哎呀！怎么样，云建明，听到了吗？你的宗主、你的同袍都在我手里。如果你不想让他们死，就到1层的厨房来，我可以当面判处。我的时间有限，因此20分钟。20分钟之内如果不到，就会听到1声枪响，看到你同袍高队副的尸体。之后再有10分钟，如果你仍不出现，又会听到1声枪响，就会看到你的宗主叶小姐的尸体。好了，广播结束。也许你没有手表，但不意味着时间停止。记住，20分钟，现在算起。大雄，长官，立刻召集搜查轮船的各小队，全部到厨房集合。是。快！全体到厨房集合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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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回可是进退两难了。哎，现在的厨房必定是天罗地网，只要你敢冲进去，肯定被打成筛子。可是如果不去呢，高静和叶小姐就会死，接下来送命的很有可能就是叶老太。同袍的性命可以不顾，可叶小姐和叶老太就不一样了。如果他们死了，你的卧底计划就会随之流产。看起来你的任务进行的不顺利，你的上级恐怕要失望了。你最好还是盼着我能够救出他们，否则你的下场并不比他们好多少。哼，至少这种残酷的选择不会落在我头上。你想过没有？如果我死了，你的选择会怎么样？嗯？去3个人在进口的铁舱门后隐蔽，只要他从舱门进来，立刻开枪射击。是。
然而，他们是绝不会从舱门进来的。对于这2个人来说，进来的路只有2条：2层的餐厅或通风管道。一点不错。小岛大众、景田桥本，你们埋伏在舷体2侧，只要他从上面下来，立刻发动攻击，击毙他。是。现在就看你们的了。什么意思？他们最有可能发动进攻的地方就是这里，而且他们很有可能使用火攻，就是将手雷急速投放，冲击波和弹片在狭窄的管道中无法释放，因而沿管道前冲，直至遇到出口，便会以石破天惊之势喷射出来。附近的人只要被爆炸的弹片和烈火碰到，转眼就会变成碎片和焦炭。在船长室中，我们就遭遇了这样的袭击，因此我们绝不能重蹈覆辙。所以我决定将你们2位放在通风管道下面。只要他们使用这种办法进攻，你们2位便是牺牲者。你卑鄙无耻！谈不上。对付他们这种人，我总得要找个护身符。动手！是。开吧。放开我们！我有事的。没事，走。放开！放开我们！干什么？来，人都放开！你们2个躲在他们身后，只要他们在管道内出现，就立刻开枪击毙。是。其余的人在橱柜和蒸箱后隐蔽，只要云剑明踏入伏击圈，立刻乱枪击毙。是。小鬼子，别做梦，他不会上当的。是吗？那就走着瞧吧。你好像一点都不着急啊。我很好奇，你究竟在看什么？你在看1层后半部分的结构图。你好像很吃惊啊。我还以为你在筹划怎么攻进厨房呢。你刚才不是说过，现在的厨房肯定是天罗地网，我贸然进去还能活命吗？可是如果你不去，他们就会杀了叶琳娜和高进。如果真是这样，就只能怨他们自己命苦了。你真的不在乎？如果他们杀了叶琳娜，你的任务，我死了，不但任务失败，叶琳娜、高进以及全船的乘客都得死。你是说，日本人会把船上所有的人都杀了？基于我对日本人的了解，他们一定会这么做。可他们的目的是劫船回家，为什么要把全船的人都杀了？他们公然劫持客轮，杀害羁押乘客，就是到了日本，能够逃脱制裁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小鬼子要杀人灭口？亏你跟鬼子打了那么多年仗。我想，应该不至于吧。南京大屠杀怎么样？你能想象得到吗？可这种禽兽不如的事情，日本人真的做出来了。我虽然不相信日本人会杀了全船乘客，但也无法反驳你的推测。你最好相信我，否则一定会后悔。那你看1层后半部分的结构图又有什么用呢？能救得了叶琳娜和你的部下？看图当然不能。那你看什么？解闷吗？你觉得我像是在解闷吗？我在找1层的配电房。配电房？断电进攻。
你不会指望我在灯火通明之下冲进厨房救人吧？说实话，你现在做什么，我都不觉得奇怪。在这儿。过了这么久了，怎么还没动静？云建明不是傻瓜，绝不会轻易上当。他一定会在周围侦查过后才肯进来。啊，长官，怎么了？如果你是云建明，想要进攻厨房救出童万，第一件事要做的是什么？断电灭灯，一点不错。我断定云建明一定会到配电房拉闸断电。便宜，长官，你立刻带5个人赶到配电房，埋伏在那里等着他。是，摄影小组跟我来。是。立刻隐蔽。是。